你伫几岁的时阵，和爸爸送去日本？我11岁，伊甲我送去国校啊，5年煞了就去啊。然后他把我送去，他有跟我讲说，他把我带去那边要让我去学啊。然后我也没有想到说，他帮我找到一个音乐老师，那就把我寄放在那边。干那你一个鸟？搞一个哦，爱就绕跑。伊就绕跑，你就绕跑。我跟你讲哦，伊无事先跟我讲，不告而别了，对啦。对，但是我觉得他尽量灌输我观念，就是对日本一开始都是一个很好奇，因为都听日本歌嘛，听他讲故事嘛，对日本这个环境就好奇。等你打入去日本时，去看日本人，去看遐天气各方面，你就会喜欢那个地方哦。因为他有训练我讲日文嘛，在家里就有学一些基础，所以基本的沟通去啊听有，囡仔咧学嘛就紧。是，所以他就把我放在一个音乐老师的家里寄放在那一边他就自己走了。安尼哦，你一个五年的，差不多6年的，6年，我讲实在话，那是青少年，已经有一点思想了，对。不是，就是讲，那个青少年有时候要面对很多，那边来讲，就是讲，因为青少年嘛，比如讲跟同侪的相处啦，对，还是讲学习上还是相处啦，是，迄有需要家长的呢，需要，你敢袂相处？会相处啊，相处变啊，你的米就不会来对啊，你敢讲啊？爸爸讲，其实那个时候他偶尔来看我其实我对阮爸爸有一个距离，因为去点去摆了，我那做惊伊咯，伊严肃啦。虽然把我当作朋友，但是他那种一板一眼，因为我上台之后，他会每一次都下台跟我讨论啊，讲你都会唱了不好啊，你爱哪唱啊？对，你看那种压力造成我每一次上台都会想要吐没有，从小就有压力了，上台想吐，压力会造成那个可能是有一种压力。长大之后，就像有点像那种胃食道逆流这种感觉，你就整个人情况不对，对，因为每一次你要接受爸爸给你指点嘛，落来个检讨嘛，即便你已经得冠军啊，伊落来个给你检讨嘛，迄阵嘛，无讲得冠军啊，迄阵是因为囡仔嘛，然后上台很吃香啊，跟洪爸爸一起啊，然后他的搭档嘛，那掌声很多啊，但是他不以这样为傲，他都觉得说，当我自己一个人在唱的时候，伊拢都去坐台卡听，然后去看我的表情，看我的唱功有哪里不对，这样马上调整对。那你那个上台会想吐这样的压力，到什么时候才解除？一直到应该是讲最近吧。只是说，我后来从2017我才开个人的演唱会，2017、2017、2018、2022都有，对，2013，2014，然后这几年来，我觉得我就很放松，可以在台上唱得很舒服，因为我对音乐的要求，我慢慢的经过累积，我才知道说这些专业的东西，我自己去研究，然后知道怎么跟这些专业人士沟通。对，我较早其实我嘛做艰苦呀，我知影声音唔对，但是袂晓讲。好，袂晓讲，你就是无法度跟人沟通啊。然后嘛唔知你到底要爱啥，出了问题伫倒。系啊，问题是怎样讲是声怪怪，还是怪咧对？是高音较济，还是中音较济，还是低音较济？我即马连讲低音是咧500，还是咧300，还是咧100，我拢听有呢。训练到这种程度，好厉害！你即马戴耳机是原因是啥物？因为我讲话是属于比较柔的那一种。所以我务必要靠麦克风的共鸣来让我的声音比较好听，比较亮。我会去抓那个共鸣的声音。对，即便是讲话也要。像我这4次的巡回演唱，我都要求说，包括现场的声音啊、喇叭啦，那出来的观众席每一个座位我都走下去调。因为我以前下来
现在真的很多人要邀请我去听这样演唱会，我有时候会听不下去，因为它调出来的音响会让你很不舒服。哦，那我自己有长期在做秀的那段时间，是因为黑道他们压着你不可能不去嘛。所以那个时候就不得已我去唱。那个时候我有讲过，我不懂得沟通。那我即使跟黑道讲啊，歹势啊，头家啊，这音响无好，敢会当请较好诶？伊讲啊，有声就好，无你是安那？黑道是安尼呢，对不？你他们只要你红龙红出来就好了啦。对，那我即使我自己后来专属乐队主秀，我就带乐团用专属音响。但我对这方面的专业还是不够啊，我没有去学。啊，就刚刚我杜家讲，我唔知道要跟人沟通啊，所以我那个时候观众假如跟我很久那些观众可能都知道，英皇较早咧唱歌是无啥会笑，苦过面。其实我是袂爽的，因为唱歌袂爽嘛。那我只要唱得很舒服，我整个人会很表现出来，就很自然的。对对。迄阵含这个江淑慧，对，就是江慧哈，啊，作为唱歌，大家拢唱啊真欢喜。对。所以讲迄阵大家嘛知影，恁两个有交往过一段。这个江慧啊。那么他这个国民天后，以这边这个隐退之后，在国庆的时候又特别出来唱了这个几首歌。我们先来看一首，看一下他在国庆的表演。好。我要甲你来条条，因为惊你半暝爬起来哭，甲你人地心。你对人生袂阁忘了了，我要甲你来条条，不要惊惊世事予人想袂晓，需要一个经甲头。这是江慧哈，那大家拢真欢喜，能够看到伊唱歌，甲你揽条条加后哈，迄个时阵这个大家拢知影，你和江慧是金童玉女，两个是男女朋友，你哪无共娶？迄阵我少年啊，因为我嘛唔知影无虾米想法。那应该讲我跟妈妈的感情，妈妈就是把那种对我的寄托。完全都放在我身上，感情的寄托啦。因为跟爸爸离开之后嘛，那可能这也是一个原因。那再加上我自己对事业上的不满足，然后心没有定。然后，但是我觉得我们在西站地那段时间，我们的交往、我们的友谊、我们这种关系是非常好的。对。那。也因为年轻啊，年少轻狂，就是慢慢有一点迷失方向的一种感觉。迄阵，这个江慧敢有迄个意思讲，咱两个会当结婚啊，还是讲谈论及婚嫁？其实有一段时间我们有分开了，但是后来我当兵回来，我们又有在一起。但是那种感觉就有点可能是怪我当初自己也是因为有酗酒，对，然后有酗酒之后，整个人就比较没有斗志，然后我也不知道我那个时候想法太复杂了。即嘛江慧，大家拢真感就是伊的癌症啊，伊的疗养，你有啥物话要甲讲？其实有一段时间我有跟他的好朋友，我们以前常去的一个徐医师，然后都很关心他了，然后也想去看看他。那一搬厝啊，所以找无啊，伊嘛做新毕业啊，伊嘛做新毕业啊，所以我觉得也是祝福他了，因为
我自己也知道吧，我自己后来自己可以再站上演唱会的舞台。那他第一场的演出我也去啦，他打电话到加拿大，我特别飞来跟他合唱啊，啊，我嘛做挺爷啊，是。然后，但是后来我也不知道我也希望他能够放下了，就是说，其实他其实感情上也可以找到好的对象，那就好好的生活，好好的唱歌，好，身体也健健康康，那这是老朋友很希望的一件事情啊。是，对。那你以前想啊，酗酒到多严重？那阵哦，严重哦，就每天一定要喝啊。whisky。我那啉米咯，米咯会能酗到这种地步？对啊，拢啉袂醉啊，所以啉到天光。所以你看，迄身体安那毁坏就是安尼啦。我那个时候整喝了差不多有接近10年哦。啊，啉偌济？啉要到30岁去啊，一暝都啉，有听下规箱都冇倒来做啉嘛。哎呦，看过那一堆。哎呀，呀，但是都自己一个人喝。我都一个人喝闷酒，喝闷酒啊。然后喝了酒之后，就听我喜欢的音乐。那在音乐里面陶醉，因为我那个时候就是做干的工，那我就是没有办法像国外这样子。但国外的演唱会可以做这么好，那每一次听人家唱歌，我就有很多的感动。但自己为什么做不到？对，还是对自我一种要求的，对了。对，你干嘛跟江蕙的分手是？按你讲啊，拍摄是归咎于你比较多，还是怎样？你知嘛？我嘛唔知呢。那安尼白看到阮爸爸去，阮爸爸敢若去解水，甲阮阿姨去解水，唔是阮反对的哦，是妈妈。所以我觉得这个都已经过去了，讲这也没用了。对，那当时我其实比阿辉较早是出名嘛，我迄阵一支小线我是南川，我先出名嘛。然后那个时候他其实阿辉在圈内嘛是做这样做听伊啊，口碑了上，然后就新闻就出来了，红的未婚妻啦，江蕙就出来了。迄种还别叫江蕙啦，江淑慧。对，其实较早的歌就做红啊啦，你着啉来小白的海话，早就做红啊。